们要来谈一下数学期望值。好，数学期望值的概念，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先知道样本空间的分割是什么。如果 A1 A2 一直到 AN 是样本空间的分割，那么它的意思就是说 A1 A2 A3 一直到 AN 这些事件，这 N 个事件它们的连集会是整个样本空间，而且它们的交集两两互斥，这个交集的部分呢，好，它要等于空集合。好，每一个事件所发生的几率，它分别对应到，比如说 A1 事件的几率就是 P1， A2 事件的几率就是 P2， 好，所以它有这样的对应。那每一个事件它也会对应到一个数值，那这个数值可能是它所获得的金额，那也有可能是它的得分，也有可能是点数等等的，所以就是不管是得分啊、点数啊、金额啊，它都是一个数值。那如果我把几率跟数值相乘之后取其总和，那它就是我们所谓的期望值。好，那举例来说，假设我丢骰子，骰子有六个面，那如果我今天只是丢一次，这个试验，我们的试验就是丢一次骰子，观察它所掷出来的这个点数是多少，那它当然就是一点、两点、三点、四点、五点、六点，所以样本点就有六个。那每一个样本点出现的机会，如果是均等的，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公平的骰子的话，那它的几率呢都会是六分之一。那如果我今天想要求的是点数的期望值，所谓点数的期望值，那当然就是这个指出一点的事件，它所对应的数值就是一。好，所以这叫点数所对应的这个数值，我们就会取一。那指出两点的话，那它所对应的数值就会是二。好，以此类推，所以我们要去算期望值的时候，就会是几率去乘上它所对应的数值，所以就是六分之一乘以一，六分之一乘以二，六分之一乘以三，一直到六分之一乘以六，然后把它全部加起来，这就是期望值。那这个概念是什么呢？这个概念其实就是一个平均的概念。为什么说它是平均的概念呢？其实我们可以这样想，如果我今天只是，如果今天是要做大量的这种试验，做了，假设我做了6000次的试验，那我大概会有1000次左右是指出一点，大约会有1000次左右是指出两点，1000次左右指出三点，以此类推。当然这个1000不是刚刚好，不是一定是1000，而是大约会是1000，那当然可能会有一些偏差，一些误差。好，那我如果要去考虑说，那我丢了6000次之后，那平均来说每一次我可以得到的点数会是几点呢？那我们的算法当然就是把所有的这个点数总和加起来，那点数总和加起来就是1000乘以1、1000乘以2到1000乘以6，把它全部加起来。当然这是预期的、预测的，我们希望会发生的，但是不见得会刚刚好，但是不会差太多。总共做了6000次，所以我平均来说每一次呢，它就会有这个刚刚的总和去除以6000。好，那我如果把它约分约掉，就可以发现呢，其实一点它的对应的这个几率或是对应的频率就会是六分之一，两点它所对应的频率也会是六分之一。好，所以我们就会得到最上面我们写的那个期望值的定义的结果，它当然就会是二分之七。如果今天我只知道说我骰子里面有六个面，然后我如果不知道每一个面的点数到底是多少，但是我如果知道它的总和会是21点，也就是1+2+3一直加到6会等于21嘛，但是我不知道每个面到底是几点，我也不确定它是不是整数点。那对我来讲，如果今天要去丢骰子的话，我就会预测说，总和是21点啊，那我总共有6个面啊，所以平均来说，每个面的点数可能就会是6/21，所以它就是一个平均的这个想法。所以我们会讲期望值有一个平均的概念，我们后面会用这样子的想法呢来做一些解题。好，那当然我们以范例一来看，范例一呢，他说袋子里面有2颗黑球、4颗白球，从袋中取球，每颗球被取中的机会均等，黑球可得10分，白球可得5分。第一个问题就是，如果只取一球，那得分的期望值是多少？我们如果从定义来看，只取一球的话，它只有两种，就是这个样本空间里面只会有两个事件，就是它的分割只会有两个事件，一个是取中的是黑球，一个是取中的是白球。那它们所分别对应的几率呢，当然就很简单，一个是1/6，一个是1/6。好，那它所对应的数值，也就是它对应的得分会是多少？就是10分跟5分。所以我们要照定义来看期望值的时候，很容易，就是1/6×10+1/4×5，算出来是3/20。好，所以这是第一题的答案。好，那第二题，我们假设也照这个方法来做，就是照这个定义期望值的定义来做。那所有的事件就只有3种情形，就是取中的是2颗黑球，或是取中的是1黑1白，
或者是取中的是两颗白球，两黑的几率，因为有六颗球取两颗球，分母就是 C6 取2，那分子的部分呢，就要从两颗黑球里面要取两颗黑球，所以分子的部分就是 C2 取2，好，算出来是1/15。那一黑一白的部分呢，它的这个分母的部分，六颗球取两颗球，所以分母的部分是 C6 取2。那分子的部分呢，是两颗黑球要取一颗，要取出其中一颗 C2 取1。好，四颗白球呢也要取其中一颗，所以就是 C4 取1。好，分子的部分就是 C2 取1乘以 C4 取1。好，我们算出来的结果是1/15。那如果是两颗白球，它所对应的几率呢，当然就是C6 取2分之 C4 取2。C4 取2就是四颗白球里面要取出两颗白球。好，这个是几率的算法。好，那我们再来去算它所对应的数值，所对应的数值其实就是它所对应的得分。好，所以两颗黑球的得分呢就是两个十分，所以就是20分。一黑一白就是一个十分一个5分，所以是15分。两个白球就是两个5分，好，就是10分。那所以我要去算期望值，当然就是把这个1/15乘以20，1/15乘以15，以及1/12乘以10全部加起来，就是它的期望值。好，算出来的值是40%。其实取球的概念就是一个平均的概念，所以我们可以用平均的想法来看。那我们怎么去想这个平均的想法？我们就把它想成说，我现在只知道这个比如说我们现在知道袋子里面呢有两颗黑球、四颗白球，那它分别会对应得分10分、10分、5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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分，这是分别所对应的得分。好，那我们当然可以算出它的这个袋子里面所有球的总分，袋中的球的总分是40分。好，那如果我今天不告诉你每一颗球它分配的得分是多少，我只假设我只告诉你说，哎，袋子里面有六颗球，那这袋子里面呢，这些六颗球的总分是40分，那你想象中可能就会想成说，哎，那我平均来说每一颗球的得分是不是应该就是1/6分？从袋中随机取一球，那它的得分是几分？就是1/6分。所以就是，也就是说，平均来说，这个如果只取一球的话，那它的得分呢就会是1/6分。好，那如果一次取两球呢，那它的得分会是几分？那我一次去两球，我就从每一颗球都是1/40的这个想法，这个概念里面，我就拿出两颗球，所以拿出来就是什么，就会是两个1/40，也就是1/40。好，所以我们第一题的答案就是1/20，第二题的答案就是1/40。好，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例题二。好，那不过例题二这边呢，我们可能就比较不是那么容易用这个平均的概念来做，因为我们有时候还是要去斟酌去选择，我们到底是要从定义去着手，还是从这个平均的概念去处理，因为毕竟不是每个题目都可以这么好的去分配。像刚刚取球的问题，某个公司尾牙举办红包大放送的活动，每位员工呢值两枚均匀铜板一次，如果出现两个反面可以得400元，一正一反可以得800元，两个正面呢不但可以得800元，而且可以再获得再值一次的机会，而且所得的奖金规则跟前面的相同，只是呢最多只能玩这两次，也就是说他不可以再继续有这个丢铜板的这个机会。好，那请问每位参加活动员工他可获得奖金的期望值是多少钱，这样多少元。所以他这边所每一个事件所对应的这个数值就会指的就会是金额，就是所获得的奖金。好，那我们当然可以知道，我们如果丢第一次的如果我们丢硬币的话，它其实有五种情形啦。第一种情形就是丢出两颗反面，然后就结束活动，结束这个丢硬币的活动，或者是第一次丢的时候是一正一反，然后就结束了，然后或者是呢第一次丢出两个正面，第二次丢出两个反面，好，所以就是这也是一种情形，或者是第一次两个正面，第二次一正一反，或者是第一次两个正面，第二次两个正面，好，所以我们就其实总共就是这五种情况，那我们就是把它分类算出来，那它的几率会是多少呢？丢出两个反面的几率当然就是1/2乘以1/2，那丢出一正一反呢，就是有可能第一次正，第二次反，或者是第一次反，第二次正，所以几率就是1/2乘以1/2，然后有两种情况，所以就是有，所以要再乘以二，好，所以几率就是1/2。那如果第一次丢出两个正面，几率当然就是1/2乘以1/2是1/4，但是它还要再去对应这个
第二次丢纸的情形。那因为丢硬币呢，它是互相独立的，就是丢第一次跟第二次其实不会互相影响，所以我们可以算出这个第一次二正，第二次二反的几率就是四分之一乘以四分之一。那第一次二正，第二次是一正一反的几率呢，就会是四分之一乘以二分之一。然后连续两次都是丢出两个正面的几率，就会是四分之一乘以四分之一。好，那它的奖金所对应的奖金会是多少呢？如果第一次丢出两个反面，奖金是400元。那第一次丢出一正一反，奖金是800元。那第一次两个正面，第二次两个反面，奖金就会是这个800再加400，所以就会是1200元。好，那如果第一次二正，第二次一正一反，那它的奖金呢就会是800加800，好，就是1600。那当然第一次二正，第二次二正的这个奖金也是800加800，所以就是一样会是1600元。好，所以我如果要去算期望值，反正我的几率都算出来了，然后所对应的金额也算出来了，我就可以把期望值分别相乘。好，就是四分之一乘以400，再加二分之一乘以800，然后再加16分之一乘以1200，以及8分之一乘以1600，好，以及这个16分之一乘以1600，好，就是把这五种情况全部加起来，好，就是这个最后的结果。那我们算一算，算出来的结果是875，所以我们要选的是第二个，好，所以是第二。那这一题其实可以观察，可以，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做法来做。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的是后面的这个步骤，就是第一次丢出两个正面，然后第二次就是它还有第二次机会的这个情形。好，那在这个情形里面呢，因为它的我们都有这个800加400 800加800 800加800，我用黑色框框框起来的这个部分呢，其实都会是800元，就是都会有这个800元。那这个800元其实是第一次丢出两个正面所获得的800元。好，那所以它在这个期望值的部分呢，它所算出来的就是我们上面写的这个四分之一乘以四分之一再乘以800，四分之一乘以二分之一乘以800，四分之一乘以四分之一乘以800，我把四分之一把最前面的四分之一提出来，好，所以就有这个四分之一乘以挂号的这个四分之一乘以800加二分之一乘以800加四分之一乘以800。好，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在最后算期望值的部分里面呢，这两个正面所获得的这个金额，它所占的这个部分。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结果其实就会是什么，就是四分之一再乘以挂号四分之一二分之一四分之一再乘以800，但是四分之一加二分之一加四分之一其实就是一。好，所以在这个地方这一个部分呢，它就会是一，所以就相当于只是在做四分之一乘以800。四分之一乘以800的意思是什么，就是在这个两个正面的情形的时候，我就直接开始算四分之一，然后乘以800元。好，就可以直接，所以就可以，我们现在算期望值就可以先把这个部分的所获得的金额先算出来。好，把最前面的部分的金额先把它算出来，然后之后我们再去考虑这个部分，就是400 800 800的这个部分，好，400 800 800的这个部分。那这边的这个金额其实是怎么算的呢？它就是四分之一乘以四分之一乘以400，四分之一乘以二分之一乘以800，四分之一乘以四分之一乘以800，好，所以就是四分之一倍的，就是前面的这个四分之一倍的这个部分，好，就是这个部分呢，其实就是因为这个二正的几率是四分之一，所以它这边会有一个四分之一倍，然后它后面的这个部分呢，其实就相当于是我们在第二轮的时候，我们又重新做了一次的这个动作，重新做了一次丢硬币，然后可能出现的情形，好，所以就是四分之一乘以四百，二分之一乘以800，跟四分之一乘以800，就相当于是在做了一次。好，所以我们其实在这个题目里面呢，我们可以算的，我们可以有的这个做法呢，它其实我如果把它写上去的话，它就相当于是期望值可以是第一轮的这个四分之一乘以四百，跟这个二分之一乘以八百，四分之一然后乘以八百。好，这个是第一轮的所获得的奖金期望值，然后再加上第二轮的部分。那第二轮要有第二轮的前提是，这个第一轮的情形必须是二正的情形，所以它几率是四分之一。然后第二轮的这个
情况呢，就会是一样是再复制一次这个部分，就是四分之一乘以四百，然后二分之一乘以八百，以及四分之一乘以八百。好，所以它的第二轮的奖金期望值就会是这个部分。好，所以我们把这两个第一轮的奖金期望值加上第二轮的奖金期望值呢，算出来的结果呢，就会是这个875。好，所以也是一样的。好，所以相当于是我们可以把两轮呢分开来处理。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要来看这个107年指考乙的这个题目。那这个题目蛮有意思的，我们可能会用比较多种方法来处理一下这一题。那这一题是说，它有100、200、300、400元的红包各一个，然后甲、乙、丙三人依序各抽一个红包袋，取后不放回。如果每个红包袋被取的机会均等，那他的三个人的红包金额的总和的期望值是多少钱？那当然我们可以把这个所有的情况都列出来，比如说甲可能他第一个抽嘛，所以他可能抽到100元或200元或300元或400元都有可能。好，那他第二个换乙抽的时候，他就可能会对应到，如果甲抽到100元，他可能乙就可能抽到200或300或400。如果甲抽到的是200元，乙就可能抽到100或300或400，以此类推，所以我们就可以画出状图。然后接下来是丙，对不对？那丙就只剩下两个选择。好，那我就点点点算出来。那我就如果把这些情形算出来之后，我发现它总共是12种情况。当然我可以把12种情况的金额跟他们的几率分别去计算，然后再去算期望值。可是这就有一点计算量就有点大。所以我们可以可以做一些想法，就是做一些应变的想法。第一个呢，就是我可以知道说总共会有12个情况，所以这12个情况里面，因为每个红包袋被抽取的机会都均等，所以就是说这十二个情况并没有哪个情况是特别容易发生或是特别不容易发生的。也就是说这十二个情况里面呢，它每一种情况会发生的几率都是1/12，这是我可以知道的。那所以我要去算这个奖金期望值，奖金总和的期望值怎么算呢？我就把这个1/12去分别去乘上它所对应的金额嘛。好，那这就是我刚刚讲的说，我们就是硬去算。那当然我们可以这样想，在这个式子里面呢，100加200加300 ,100 加200加400，就是每种情形它所获得的这个红包金额总和，我在这个算式里面总共出现了36个这个金额。那100、200、300、400呢，其实每个都会各出现几次呢？总共各出现几次？因为有四个数字，然后每个数字其实也都是地位都是均等的，所以总共会各出现九次。所以我要算这个期望值的时候呢，其实就是算上面这个式子的时候，就相当于是我100出现了九次，然后200出现了九次，300也出现了九次，400出现了九次，那前面的几率都是1/12，所以我算出来的结果就是1/12乘以100、200、300、400各出现九次，所以算出来的结果就是750元。第二个方法呢，其实还是一样，我把这个式子列出来，只是我们去算这个式子的总金额的这个部分，我们用另外的想法去想。什么想法？就是我们用口的，我们可以这样想，100、200、300、400，所以这四个红包袋呢总共是1000元，四个红包袋总共是1000元。所以如果甲、乙、丙，甲拿了100，乙拿了200，丙拿了300，那就相当于400元是没有人拿的，所以它的金额就是1000减400。那如果甲拿100，乙拿200，丙拿400，就相当于是300元那个红包没有人拿，所以100加200加400就等于是1000减掉300，以此类推。所以我用这种方法把这12个情况算出来呢，就会有12个1000减掉，总共有12个情形，所以100、200、300、400就是各分配有三种情况，所以就是扣掉了400乘以3、300乘以3、200乘以3跟100乘以3。好，所以我们就可以算出它的这个期望值，就是1/12乘以9000等于750元。好，所以第二个算法也是用原本的这个列式，只是我们在计算的时候呢，我们用扣的想法。好，那当然用扣的这个想法，其实我觉得还可以更进一步去思考，就是既然是用扣的，那我就直接去想说甲、乙、丙三个人红包金额总额的期望值，
那它是要算红包金额的总额期望值，我不如就先去考虑那个没有被取到的红包金额的期望值，因为总共都是1000元嘛，所有的红包就是1000元，所以如果甲拿了一个，乙拿了一个，丙拿了一个，那当然就是剩下那一个没有拿，我就看看这个剩下那个的剩下没有被取到的那个金额的期望值是多少，然后呢我就去就是把这个1000去扣掉它就好了。好，所以没有取到金额的期望值是多少元呢？就是100、200、300、400，100元有四分之一的几率是没有被拿到的，200元有四分之一的几率没有被拿到，300元有四分之一的几率没有被拿到，400元有四分之一的几率没有被拿到，因为他们没有被拿到的几率都应该是一样的，好，所以就是各四分之一，所以没有被拿到的这个金额的期望值就是四分之一乘100，四分之一乘200，四分之一乘300，跟四分之一乘400。那如果今天要考虑的是被拿到的红包的总和的期望值，那就等于是1000去减掉刚刚算出来的这个结果，那不就是1000去减掉250，所以就是750。欸，用这样想反而快很多，对不对？我们也不用去想说总共有几种情况，不用。那还有另外一个做法，哦，最后我们再提供一个其实我自己比较喜欢的做法，哦，我个人比较喜欢的做法就是用平均分配的概念。因为一样要拿红包这件事情，我们并不知道，就是甲乙丙，我们并不知道说每个人他要去取红包的时候他会拿到多少钱，我只知道有四个红包，所以平均来讲每个红包多少钱？250元，因为总共是1000元啊，所以平均来说每个红包应该就是250元。所以我如果随机去拿一个红包呢，甲随便去拿一个红包呢，他的对甲来讲他的期望值就是他会拿到250元的红包，对乙来说他也会觉得说，欸，我平均来讲我大概会有拿到250元的红包，换丙的时候他还是觉得我应该拿到的是250元的红包，虽然他们真正的金额并不是都不会有250，但是每个人都可以期待，如果是平均分配的话，每个人都可以期待各拿250，所以三个人总额总共可以拿那个多少元的红包总和呢，就是三个250，就是750元。好，那我期望值的部分呢，我就先讲到这边。好，那同学呢，可以多做一点练习。